同学，大家好，现在来分享一下 iPhone 手机如何去用音效库放的方式。那 iPhone 手机呢，它不能够用 YouTube， 因为目前它改版新版完的时候 ，YouTube 的声音是听不到的，所以你就只剩下 FB 的音效库可以做使用。好，那 FB 的音效库呢，因为 iPhone 的手机它预设的浏览器是 Safari， 所以你要用 Safari 这个浏览器去开哦，你千万不要用 Google Chrome 去开。因为你用 Google Chrome 去开的时候，你也发现听不到音乐，所以 iPhone 手机你就必须用 Safari 这个地方去听。好，所以这时候你就点这个路径，点进来，它理论上应该就会跳到你的预设浏览器。如果说不是的时候，它是用你 Line 的这个地方去听，你发现 Safari 它长得像这样子，这边是分享，这边是书签，这边多页签，你发现不是长这样子，它有可能是你 Line 的浏览器去开，所以你就要记得要把那个。也是一样，右上角它这边会出现一个分享到什么地方，你就分享到预设浏览器，它这时候就会用 Safari 的预设浏览器去开它，所以千万进来的时候要长得像这样子的东西才是 iPhone 的 Safari。好，在这边放的时候呢，那我们就可以这样子就还蛮单纯的，你也可以从这个地方去听你要的音乐，像假设我听这条歌我喜欢，我就点下去，好，它就会放它的音乐出来。好，那如果这条音乐你觉得说这条音乐是可以的，那你就很简单，从这个地方按下载。好，那我就这边按下载。你看啊，它 Safari 它能够用的时候，是因为它这边按下载按下去完了之后，它就问说这个东西 Love Song 这个地方要不要下载？说 OK， 我要下载，我点下去，它就出现在右上角这个地方，下载到 Safari 的里面的那个的浏览器里面。那这时候呢？讲一个重点 ，iPhone 你手机你要把你这音乐传到你的 CapCut 程式，你的 CapCut 程式要先被打开，那个位置要先留着，就是你的剪接影片要打开。它是什么样的意思呢？我重新做一次哈。来，我今天要丢到我的这影片来的时候呢，麻烦你们要先把我 CapCut 我要放的路径是放在这个地方，先打开来。到时候我分享来，它就直接就丢到这边来，它就丢到相对位置。好。所以今天我把 CapCut 打开完了之后，上面这边是不是下载了？所以我这个地方点下去，这条歌我把它点进去，我想要把它分享给 CapCut 来使用，所以这边下面有没有看到一个分享？好，那我分享点进去，它就 iPhone 手机就问说，请问你要分享到哪里呢？麻烦你帮我分享到 CapCut 里面。好，这个就点 CapCut， 然后过来我说将音频导到 CapCut， 这条歌导过去。好，它就丢过来了。你看 ，Love Song 这个地方就丢过来了。好，那这样子它就吃过来。你看，播放一次。好，这样就吃过来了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就是 iPhone 放音乐的做法。好，那以上跟同学做分享。